大家好，欢迎收看商圈玲珑 C， 让你就喝 C。这个节目是由经济部中小企业处所主办的，带给大家认识我们全台优质的商圈。当然，商圈里面有优质的店家，还有优质的商品，在我们节目当中都会一并为大家介绍。好，我是今天这场节目的主持人，我叫维新。那我们节目呢，每个礼拜二跟礼拜五中午哦，12:30到1:30会在我们的 YouTube 上面播出，所以呢，欢迎大家可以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同时呢，开启小铃铛，有最新的推播讯息给大家哦。好，那我们今天来到了台中的自由路商圈，在我们这个现场有两位贵宾已经出现了，就来欢迎我们的主委王允林主委，欢迎我们跟大家挥挥手。大家好，我是自由路商圈的主委王允林，欢迎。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总干事哦，陈宝贵，欢迎。好热烈的掌声哦！好，来到台中，大家一定会想到的名产是什么？哇，大家看到了，就是太阳饼。好，所以今天呢，我们在节目当中会为大家介绍我们在地的特产，我们自由路商圈的名产。那当然有许多我们太阳饼店家都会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另外呢，哎，这个炎炎的夏日啊，有创意冰品哦，吼。好，那当然还有这个其他店家呢，我们待会一一的邀请他们来到我们现场，为大家来介绍他们的商品。那我们首先先请主委跟总干事为大家哦，先来介绍我们自由路商圈，好不好？哈，好。那刚刚特别提到了哈，我们这边其实有很多的店家哈。那您其实自己本身也是太阳饼店家，对，我也是太阳饼店家，对，叫做新太阳糖饼店。新太阳糖饼店，好，那我们自由路商圈呢？这个商圈，我们也让大家知道我们的位置在哪里呢？好，我们自由路商圈呢是在我们台中市的市中心。那原本这个地区呢是我们的政治经济中心，对，我们附近呢，我们就在火车站的附近，嗯，然后所以交通上是很便利的。哎，所以走过来大概多久？从火车站走过来，走路走得到了哈，8分钟左右就到了。哦，那很近呢，走得很近，而且我们这边有3个 U bike。 哇，那大家要记得哦哈，这附近有很多的店家哈，要买伴手礼真的是走8分钟就可以到了。是自由路，嗯，对，然后我们周遭也有一些比较属于历史的建筑物，比如说我们台中州厅、市役所，还有我们的彰化银行。这个有的都是日据时代就已经有的建筑物了，特别是我们还有一个台中公园，它有一个湖心亭很有名，大家都看过。湖心亭，嗯，对，这是过去是我们台中算是8大景点之一耶，真的。当然我们现在景点也很多了哈。对，好，那这是我们为大家介绍在自由路商圈这边哈。我们刚刚其实还蛮快速的带过几个景点哈，但是呢，欢迎大家也可以进入到我们的商圈的官网。对对对对，那我们附近也有一个绿川，然后一个城市很重要的就是河川。对，我们从火车站进来就可以进入到我们绿川。那这几年也是把绿川整治得很美。那我们这边有三个，在我们中间有3个 U bike 的那个租借站，对，所以大家来台中的中区的时候呢，可以就是骑着 U bike 慢慢的在我们中区这边慢慢的逛，然后到饼店去吃饼，我们店家都很欢迎大家到店里面试吃。哦，是，都欢迎来试吃啊，哈，试吃不用钱哦。我们现在口味很多种，待会为大家介绍。那我们陈宝贵总干事是不是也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不好？大家好，我们主委介绍得很清楚，来自由商圈除了吃饼之外，新太阳旁边还有一个天人名茶，很好的茶。那自由天人名茶大家都知道哈，知名店家。所以自由路这个商圈越聚集越来越多的店家，对，因为是优质商圈，对，而且我们都是在地的商圈，而且我们主要糕饼一条街
糕饼传统的温暖、团结、温馨的情绪，是，就是我们特色。嗯，商圈的店家大家都很熟哈。对。嗯，今天我们要这个做节目啊，哎，我们的店家都来到现场了，对，都派代表来到现场。其实主要我们这边很多都是在地店家，在这边都经营了60年、70年以上了，嗯，都是蛮久的老店。对，那大家都是在地生根，有很多老店家了哈。对啊，但是呢，哎，也因为这里很吸引这个我们同类的这个族群哈，业者能够喜欢这里，所以呢，哎，后续哈，也是会有新进的店家来，对不对？对，其实说实在，糕饼一条街，那大家会觉得说在一起的话可能是竞争，不过我们商圈这边是良性的竞争。嗯，大家来这里可以去每个店家去参观选购，那可以吃到每个店家，他们虽然我们都是做太阳饼比较多，但是每个店家有每个店家的特色，对对，口味上也可以符合各位消费者的需求。那我是觉得哦，因为认识了你们这么多样化的商品，太阳饼啊，我会觉得每个店家哦，就是哎，看他们有新的创意出现了，新的商品出现，我也来研发啊，吼！所以这个叫做良性的竞争。对，那也让消费者可以买到越来越多不同样化的这个商品，对不对？对，对，没错。所以太阳饼不只是太阳饼，那我们新太阳糖老店，饼店。新太阳糖饼店，嗯，那我们当然也要介绍我们自己的商品啊，是不是？是，嗯，对。哎，总干事应该也很熟哈，我很熟。对于我们这边的这个店家的商品、啊，我每一家都很熟，每一家都很熟。我服务这里6年了，嗯，每一家都熟。是，所以新太阳糖饼店当然也很熟哈，我们一起来介绍。介绍 ，OK， 好。好，好，新太阳糖饼店，来，我们就移过来这里，我们来，总干事也帮忙移过来，嗯。哇，这个怎么那么漂亮？这边大家都是太阳饼、嗯，那我就对太阳饼就不多做介绍。我介绍这个是我们的状元糕、平安糕。状元糕、对，平安糕，这是很古早味的东西。嗯，对，还有另外一个是我们店才有的，好大、哦、很大片，大家都以为是太阳饼，其实它是酥饼。这早年的时候是人家在嫁娶的时候定制来做喜饼用的、嗯，它里面只有薄薄的一层糖粉。嗯，对，那吃起来酥酥脆脆的，很像牛舌饼。嗯哼，那一大片比脸还大。哦，真的真的、嗯，没有人脸有那么大啦。圆圆满满。哦，意思就是圆圆满满。哇，那我们太阳糖饼店为什么叫新太阳糖饼店？嗯，我刚刚有说过，我们这边的店家其实都是历史蛮悠久的。是。那我们这家店的我们的缘分是这样来的，在。9年前，台中最早的一家太阳糖饼店，它就是无预警的停业了。嗯，那因为他们其实那时候经营了一家子以上，对，一家子了，突然就歇业了，对，突然就歇业了、哦。那我们大家觉得很可惜，嗯，那就是很就是在我母亲她有一些就是朋友的互相争议员，对，互相介绍引荐之下呢，我们就想说能够如果能够把原来这个太阳饼大家熟悉的那记忆中的味道流传下来的话。那我们就是可以有一个，就对这个社会有一个交代，因为毕竟台中市的太阳饼跟凤梨酥都是很有名的东西。嗯嗯。对，那也希望把它这个手工制作的这个技艺能够继续传承下去。对，刚刚提到了你妈妈是市议员嘛，哈，所以呢，当然也市议员的这个角色，也希望在地的经济哦能够繁荣复苏，所以呢，这么好的一家店，哎，也希望让它能够继续的存在。没错。所以就跟。主委你一起努力、哦、然后有了现在这一家新太阳糖饼店，没错，所以我们是请他们的师傅过来、嗯、对，然后我们就加了一个新字、啊、因为我们真的不是老店，我们只是把原来的记忆希望能够传承下去，所以我们的太阳糖饼店前面就加了一个新字，哦，大家都会觉得很奇怪。那像我们、嗯、因为我妈妈本身也是中西区的议员，那我们这里就是属于台中市的中区，那我爷爷跟台中市中区的渊源也很深，那其实台中早期中区这边我说是经济中心嘛，嗯，所以他在中区这边他设计大概有80%以上的店家都是我爷爷设计的，对，那因为他后晚年他就是有喉癌开刀，就全心在艺术创作上面，所以他画了油画，
我们就把这个油画带入我们的包装上面，对，就是加入一点文创气息。所以刚讲湖心亭，对，湖心亭，对，然后因为爷爷早期是做那个广告招牌的，是，所以他也创了一个水合体。那我们上面的字啊，像我们这个就是很有名的水合体，这个字体，这个字体。所以它的字体，它的设计就等于是我们店的一个标示 logo 了。哇，那也这么有创意。我们跟一般的店现在都会走创新，那我们是逆道而行，我们是维持传统，因为其实我们都会去怀念我们小时候，怀念我们小时候曾经经历过的美好啊，或者什么，所以我们去坚持走传统路线。其实既有的元素还是保留着。对对对对对。哦，对，就是说，您刚刚讲说这是过去可能嫁娶。对。嫁娶吗？对。人家来买的时候讲说，啊，我哥嫁结婚的时阵就是订恁这个饼。那平安饼。对。哎，就是家人都希望能够平安嘛，哈。对，有那种。真的就是我们台湾人的吼那种勤奋吼，然后呢还有这个是我们在地的景色啊吼，这也把它融入了。最主要我们中区是台中市以前就是文化城嘛，对，那我们中区也有很多的一些历史经历过的过程，所以我们希望说中区我们能够把中区原本有的好的文化啦，然后一些艺术气息什么全部都保留下来，因为以前很多艺术家包括拍电影都在我们台中市这边。哇，自由路商圈哈，我们现场来宾，我们王允林竹维还有陈宝贵总干事哈，先为大家介绍我们自由路商圈。那还有呢，当然就是我们的新太阳糖饼店哈，这是真的在过去呢经营了一家子，他们突然的歇业，那爸妈妈跟竹伟这边呢在努力之后，现在呢这几年来，我们也有自己这个创意创新的地方融入，然后现在我们的店家呢就是在自由路上，对，我们在自由路上自由路二段。对，那我们现在即将要进入中秋节，有优惠的方案要告诉大家吗？哦，我们有中秋礼盒的话，就是都九折优惠。哦，九折优惠啊，所以来我们店里订购或是上网订购都 OK 啊。对，没错。那搜寻我们的商圈，应该也都可以搜寻到我们新太阳糖饼店吗？新太阳糖饼店的网站官网就可以搜寻得到。我们也有官网哈，就是新太阳糖饼店，也有粉丝专业，对，也有粉丝专业哈，那也是搜寻新太阳饼店吗？是，没错。好，我们就一直重复哦哈，新太阳糖饼店哦，要讲三次，对，讲三次。好，这么多的这个好商品，我们透过竹伟为大家来介绍哈。那我们接下来呢，也要介绍我们的这个店家咯，是不是？ Okay, 对，因为刚刚讲说我们自由路上，哇，很多的太阳饼店呢、啊，是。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介绍，首先呢，陈云宝泉，欢迎。那我们竹伟也先留下来哈，那我们也邀请我们陈云宝泉店家，我们来中间。谢谢，欢迎欢迎，谢谢 Sandy 店长，来，你好，请坐。你好，哇，带来我们的好商品呢。对啊，Sandy 店长，陈云宝泉，我们是饼店哦，哈，不是宝泉店哦，副食品的，这样让大家印象深刻一点哈。宝贝全员宝泉，那陈允，我们这样切割一下哈，让大家就更好记了啊。是，陈允先生，陈允是我们第一代老板的名字，就是我们现在第四代老板的阿祖。哇，叫陈允，敢问啊？第四代叫你叫阿祖哈？嘿，对对对。哦，现在是第四代。现在是第四代，是，对，好，曾祖应该是算曾祖，好，历史悠久，114年啦，114年呢，也在我们自由路上，大概有50年了，因为那时候是第三代，来到自由路上50年，对，差不多，因为是1975年嘛，那时候回来到台湾，在台湾落脚，在我们
新太阳堂对面就是成立了陈云宝泉这样子。哦，就在新太阳堂的对面。是我每天都相望的。是好邻居哈，好邻居，好邻居。那我们持续都有在研发，有我们新商品。其实我们每一天啊，今天带来了我们的宝贝。我们的时光宝盒哦，时光宝盒，对，它就是每一代的代表作了。从我们第二代开始啊，在因为第一代是在台湾啊，那是它刚开始的时候，在丰原啊。那第二代的话，它到日本去哦，日本去学艺，然后在那边也开了一家店叫宝泉制果。那个时候呢，他就是也有很精进的学艺哦，没有给我们台湾人丢脸哦。上面有个草字头的果吗？啊，对，水果的果，因为在日本上面叫草字头，对他们都用这个果。然后他这边有开店，然后有创新的一个叫桃山香柚跟玉丹坡。那其中玉丹坡的话是有得过奖的，它是得过日本的天皇伞。麻烦帮我拿一下玉丹坡，不好意思，我今天带来这个里面它配置的是桃山香柚哦。桃山香柚，对，柚子的柚哦。对，这个玉丹坡呢，他当时在日本，来，我帮你拿。好，他参加了那个十年的一次的和果子大赏，然后就一举得下了第一名，所以日本天皇给他命名叫做玉丹坡，这是很为我们台湾人争光，因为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因为现在的人呢要去日本拿到他们的那种奖项啊，实在是很少，所以我们当时很不容易，在那边刚好地缘的关系，然后技术也很好，就拿下了那个第一名的那个日本天皇的喜爱哈，就是拿第一名，然后他取名为玉丹坡，所以我很想鼓掌啦，嘿，但是要拿商品，哎，真的谢谢，这太赞了，对，真的，真的，真的，因为这两个商品哦，它就是同一个时期的东西，这个比赛。第一名对关关呐，好，那这个是第二代嘛，那第三代的小月饼就是当时陈真雄先生他回来台湾的时候，因为很公哎，那台湾的变来弄他大了啦，弄超巴掌大嘛，一直那里变弄差不多巴掌大，所以他就是把那个月饼啊改小，然后称作小月饼，所以现在你台湾变小了，对，变小哦，以前是差不多叫大了啦，现在才像安尼吼，较细了，对，啊，所以咱台湾迄阵嘛开始要就是大家。经济比较好了，你不需要吃那么大颗了，所以大家也就学着。而且不同的口味，一次很想要吃好几种啊。对，所以大家现在就是会把饼做小，然后从那个时候开始，全台湾就是开始做小的饼，就是从天宇宝泉开始的。哇，这个是我们的小月饼啊。然后再来的话，第四代就是现在目前我老板哈，他就是那时候刚主委有介绍过，当时台湾就是那个太阳堂，他刚好不预警的关店嘛，那所以我们老板他也有参与说，哎，想要把这个太阳饼延续下去，那他就关起门来研究了半年之后呢，然后他有去参加展出，那一举得下了第一名，台中伴手礼的十大伴手礼第一名，哇，而且连续四年哦，连续四年都是我们这个都有奖牌的，所以连续四年呢，对，而且我们家就十大伴手礼第一名，台湾第一名啊。我刚刚是在看说时光宝盒里面还有什么啦，这个是什么？这个是寒天消一豆牛奶软糖，因为你要去等了啊，就是想要让大家知道说里面的成分，因为它里面的话就是有海藻糖啦，然后顶级的奶油，法国奶油，椰塔牌奶油，然后还有顶级的消一豆，这个是第五代的产品，这个也很受欢迎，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大家很受欢迎的四种，所以一开始名字没那么长就对了，对，所以就到第五代了，对，一定要就是有不同，好，不同的感觉。那今天这是推荐给大家时光宝盒，有优惠的组合要告诉大家吗？有，我们从现在开始到8月15号啊，只要是在网上订购或是到我们店里面或是打电话啊，都是83折。83折，就是9月1号到9月4号取货都是83折。83折是我们全年最低的哦。老板也很大气啊，想说真的，对，一次就给你83折。哦，那其实中秋节大家都会吃饼啊，那我们想说把这个集中在中秋节的那个量哈往前挪，好的，让大家可以吃得到。大家记得喽哈，陈云宝泉，对，我们这家饼店啊，这个时光宝盒现在优惠价当中哦，83折哦哈。83折哦。好，今天非常谢谢我们 Sandy 店长哦，谢谢大家，谢谢大家要记
不得哦，在自由路上哦，成云保全。好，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太阳堂老店。谢谢谢谢，来欢迎欢迎太阳堂老店，欢迎林惠美店长。今天这两盒商品哦，这一定是这个最特别的，嗯，哦，对，带来现场研发的，嗯，那我们先介绍太阳堂老店，哎，我们称老店呢，有多老？我们呢，成立于1954年到现在啊，已经有67年的历史，哦，传承到现在是第三代了。哦，嗯，第三代咯哈，那当然持续不断的在做研发，对，是不是？是啊，嗯，好。那除了传统太阳饼以外，我们还有黑糖、黑芽咖啡，嘿，然后这个是我们目前的新口味，就是凤梨太阳饼。您刚刚讲黑糖、黑芽咖啡，哦，这些都是太阳饼的口味，这些都是太阳饼的口味。我以为你们也卖咖啡嘞。好的，这是太阳饼的口味哦，哈。好，那刚刚这个要来介绍了，这我们最新的哈，哦，商品，对，嘿，来这个哈，哦，它就是金钻凤梨加土凤梨，那吃起来的两种不同种类的凤梨哦，哈，嗯，金钻凤梨跟土凤梨哈，吃起来微酸微甜哦，哦，嗯，强调完全没有冬瓜哦，哦，微酸微甜哦，哦，嗯，好，好，这是两种凤梨，对。就是不同口感，它是金钻凤梨，因为金钻凤梨跟土凤梨甜甜的，那土凤梨的话，土凤梨比较带酸，然后很，哦，对，有纤维的哦，嗯，所以两种它是有不同的口感啦，啊，所以把它哎 mix 在一起啦，是啊，哦，嗯，好，那这是新产品哦，好，哦，那接下来还有这个的话是我们的柠檬饼，嘿，嗯，那它吃起来就是甜而不腻，嗯嗯。那上面有柠檬，对对对，如果冰起来的话，巧克力就是会脆脆的这样子。嗯，巧克力，对，所以哦，是它也是里面有巧克力，对，上面那一层，哦，嗯，哈，哦，上面那一层就是巧，哎，这是白色的，是白巧克力吗？它不算，不算白巧克力，对对对，就是巧克力就对了哈，柠檬巧克力，对，嗯，那里面再介绍一下，里面的内涵是绵密的那个，嗯，蛋糕软体，哦，是，好，这个是两个不同的这个礼盒，我们的新商品，嗯，那我们现在就是在店里面，然后网购都可以，对。没错哈，哦，那现在的话就是中秋前就是8月31号之前啊，我们购物的话都是享有85折优惠。好，85折优惠，好，那就搜寻我们太阳堂老店，搜寻太阳堂老店。那我们太阳堂老店在哪里呢？我们要不要让大家知道一下？一定要，嗯，自由路2段25号哈。那我们是太阳饼一条街，一定要记得，所以也距离我们新太阳堂隔壁，隔壁都在隔壁啦，是，所以都可以每一家的去品尝之后来选购，嘿，嗯，对，好，我们到现在这个有新的研发的商品，然后店里面我们。一样既有的商品也都持续还在销售当中，没错，是，对，或许有些老顾客他们是喜欢你们之前的商品，哎，也都还有哦，嗯，是不是？对，都有，都有，现在这个商品应该都很多样化哈，非常多样化哦，嘿，欢迎各位来品尝看看，其实这样子听来的话哦，真的是不同年纪哦都会有适合他们不同的口味，嗯，好，店长，你这边经常看到是老人家还是年轻妈妈还是这个客人族群会比较多是都有，欸，都有啊，对对对，哦，就是年长的，啊，嗯，他就是想要找一些古早味的，嗯，对对对，像我们的那个
我们23号还有什么在哪里？风吹饼啊，也是常常人家在问，对对对啊，我们就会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大大的，对对对，就会请他到51号去，去选购。所以你们家也有这么大的？对对，应该去问。对，来我们来我们家店，对，我们就会介绍到太阳馆。然后有的人要他们家的饼，我们就会推荐到他们家去。对，我们会互相的，然后由他交流。自由路商圈店家真的大家一家亲哎，真的太赞了，真的。好，那大家记得哦，到中秋节前呢，我们都有85折优惠。就是搜寻太阳堂老店这5个字啊，我们有官网，然后也有粉专吗？有。好的，谢谢，谢谢林浩美店长，谢谢。好，接下来呢，我们要介绍是联想饼店，欢迎欢迎！哇，这么 cute 的装扮呢！我们联想饼店今天是林小姐，欢迎欢迎。那林小姐，我们要介绍的这个商品呢，就是已经带来现场，大家有看到哦，这个是一个标章，叫做10大伴手礼。荣获10大伴手礼，是不是？对。那我们先来介绍我们这家店哈，联想饼店。到现在大概多久时间？联想饼店的话是从丰原起家的，然后是在1986年的时候，所以到现在大概也有36年的历史了。然后就从丰原一直到台中市市区这边。原本在丰原起家的，然后后来店面就搬来这里。没有，丰原还是有，还是有一直扩店这样子。一直扩店。那我们现在台中市的话有5家店。有5家联翔，然后联合的联，这个翔呢，飞翔的翔，联翔。我们也有官网。有官网，只要搜寻台中联想饼店，那就可以找到我们家了。所以30几年，这样应该二代。现在老板是1代。这样子，哇，那持续这个，我们当然也有新商品哈。那今天就带来2个礼盒，这个不同的内容哦。好，那跟大家来分享。那我推荐的第一项商品是我们家的太阳饼。那太阳饼的话呢，它虽然是以传统的制饼手法，可是因为现在的人比较怕甜，所以它有添加麦芽下去融合，那个甜味比较不会那么甜。就比较不会甜。对，就是有创新这样子。那要不要打开来看一下？那饼的部分呢，我今天带的礼盒是10片装的，就是这样，里面就是长这样。是，那这个大小的话，就刚好一个手掌，对，差不多哈。对，没有错。好的，那这个里面的口感要不要介绍一下？口感的话，皮的话呢，我们家的太阳饼皮是外酥内软，里面的馅呢，因为有加入麦芽，所以吃起来是软 Q。软 Q， 对，好的，然后很有奶香味，所以我们10大伴手礼哦，对，那它有荣获大台中的口感一定很赞的，对，那它有荣获大台中10大伴手礼冠军首奖，所以如果有到台中自由商圈这边的话，都可以到我们家的店来看看，然后也可以提供您试吃这样子，好的，那再来，因为现在靠近中秋节，所以我想推荐我们家的绿豆碰。绿豆碰，这是传统的月饼。那它的礼盒的话也很讨喜，它上面富贵满堂，富贵满堂的字。对，如果要送人或者是自己用的话，都是很适合的。所以这都是这样子的一个包装吗？还是自己想要几个都 OK 的？它其实也有6个或10个、12个的包装。那因为这个礼盒是我觉得是我们店里很漂亮又很讨喜的，对，所以我就带了这个来推荐，这样子。是真的，这个送礼哇，真的很体面哦，哈。然后绿豆碰的部分的话，它里面用的是我们师傅自己精选的猪肉下去炒的，然后再加上云林北港的那个红葱头。然后，所以它吃起来的那个口味是咸咸甜甜的，咸咸甜甜的，那个猪肉是自己炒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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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再加配那个精选的绿豆沙。
最主要是绿豆碰，一定要有绿豆沙。对，就是绿豆沙加卤肉。绿豆沙加卤肉，嗯，好的。那这个口感当然也都是很香哦，很香酥，就香香甜甜的这样子，嗯，外皮酥酥的这样。好，那当然在我们的店里面或是网购都 OK。对，如果说来现场订购或者是网络订购的话都可以。嗯，那中秋节到了，我们又有推出优惠活动，折扣的部分的话，平常一般我们都是没有优惠活动，那因为中秋节这段期间的话，我们特别有推出活动，它活动的话可以95折至85折的部分，所以如果大家有喜欢的话，可以到店里面选购或者预定，就看你们额度嘛，哈。对，好，所以有不同的折扣优惠咯。对，好，这个就是联想饼店。好，非常谢谢我们林小姐哦，哇，这带来了10大伴手礼耶，哈，这个第一名的哦，哈，还有这个是这个绿豆碰，这个非常应景，就是中秋节，这个其实自己吃也都很棒哈，因为这个，哎，你说是甜甜的，甜甜的，哈。然后呢，当然送礼的话，哇，超大方的哦，很漂亮哦，哈，富贵满堂，嗯，联想饼店。那我们的位置，哎，还有一点点时间，我们为大家介绍一下。位置的部分，我们也是在自由商圈，然后在自由路二段，就是靠近台湾大道跟成功路的中间。嗯，好，今天我们从头到尾就一直讲自由路，大家要记得。好，非常谢谢联想饼店哦，谢谢。好，接下来我们欢迎9个太阳饼店，同样是饼店哦，哈。好，9个太阳，我们今天邀请到林小姐，大家好。那9个太阳，哎，9个太阳，就是要大家记住，大家想到后羿，哎，跟后羿射9个太阳有没有关系？哎，其实是没关系。我们主要是我们的店名啊，叫9个太阳。老板的意思是希望它能长长久久。哦。对，长长久久，所以它取名为9个太阳。嗯。对。哎，刚刚这样子介绍一下，大家印象更深刻啊，对不对？对，因为很多客人都是这样问，那我们跟他说是其实是没有关系的。是。那主要是老板是希望说店里就是可以长长久久，嗯，对，所以才叫命名9个太阳。对，而且太阳饼，哈，好，那您手上这个叫做双料冠军，嘿，我主要是双料冠军带这一组比较代表作的，嗯，因为我们店里有6种口味的太阳饼，嗯，对，那这个刚好我帮您服务，您。来介绍，我来介绍一下，双料，这是我们台湾创意马祖糕饼竞赛，这个是得了第一名。对对，啊，还有为什么跟在马祖参加竞赛呢？因为我们上面这边跟马祖有什么关系？就是那个马，就是应该是大甲马祖绕境，然后我们刚好有举办一个马祖饼里面的图案，对，有一只马祖，马祖神像，有一尊，把马祖吃下去会保佑我们。哦，对对对，嗯，然后还有一个的话是我们的太阳饼，它也是有得到冠军的，他们两个是一起的，都是得到第一名，这是蜂蜜太阳饼。蜂蜜太阳饼到底在哪里得到了这个双料冠军呢？一个跟马祖有关，是在马祖比赛吗？在应该是那个糕饼节是吗？对，就是真的，我们是双料冠军就对了啦。對，那还有这个，因为现在是中秋嘛，我们主要是介绍中秋的商品，是还有这个。哎，这又不一样哎，哈，它可以任意搭配。哇，这真的就是月饼啊。那这是99流星，好，99流星。哦，99流星哦。就是吃了咬了，然后它会流汁的。哦。就是跟那个对爆浆的。嗯。对。然后我们就是师傅他很年轻，所以我们店里有很多，今年有很多比较新式一些的太阳。中秋月饼，哦，那我主要是带这些来，因为太多了我带不过来。哦，双料冠军，对，双料冠军一定要跟大家分享的啊，这么厉害。对，啊，我们师傅来看一下，嗯，这是我们师傅，他有，哦，我们有特制他的 logo。哦，对，我们师傅才女生30几岁而已。啊，
是女生哦，对，女生，嘿，对，好棒哦，对，真厉害耶。那九个太阳这家店到现在多久时间？从民国96年到现在应该有14、15年了。哦，对，那所以这位师傅跟这家店的关系很密切，对，非常密切。原来是我老板的女儿，对，她在下工厂担任厂长，对，那些这些饼都是她自己研发的，哇，对，然后她去比赛的，对，哇，所以她是灵魂人物啊，对，然后现在公司就是老板退幕后，然后现在就是由她在负责。哦，对对对，好，双料冠军，对，那现在这个整个礼盒就是把双料冠军都放在里面，放在里面了，那其实公司有很多也是很多礼盒啦，对，然后都可以去参考选购，然后我们现在有虾皮有可以订购，然后我们的九个太阳的官网也可以订购，然后门市也可以订购，对，那现在的话是即日起到9月10号都是打88折。哦，对，88折哦，88折，对。然后如果还有重点，一定要讲，就是说我们的东西很好吃，很好吃，是大家可以去参观选购看看。大家呢要记得可以到店里面逛，或是呢就上网订购，都有88折。对，那我讲一下我们的住址，我们的住址是在台湾大道一段176号。在彰化银行的对面，台湾大道跟我们自由路，它刚好就在我们台湾大道跟自由路的交叉口。哦，这样哦，很明显。你走到自由路就可以走到台湾大道。对，刚好在远东百货的下面而已。哦，远东百货的下面，对，有九个太阳，就可以找到我们的双料冠军。哇，好，非常谢谢我们店长，谢谢。哇，主委，我们今天介绍了这么多家，其实有很多这个太阳饼店了哈。那今天非常谢谢我们有这么多店家在现场跟我们介绍这个太阳饼。我要特别推荐我们自由路上太阳饼店家，每一家都是很实在的。是。然后我们大部分都是二代三代，就是在这边经营的时间都很久了。嗯。即便我们中区这边因为市政府往七旗那边去移动，可是大家都还死守在这个地方，希望我们中区能够更越来越繁荣。还是希望我们这里的这个经济，一样都能够，我们持续的都大家生意很好哈，所以呢，大家都想要就是在这里啦哈。这离火车站走路大概8分钟左右，自由路。好，刚刚介绍了我们名产太阳饼之外。天气很热，我们今天呢有来了创意冰品哦，欢迎小恶魔，来欢迎姐妹花。那我们有两个，好，那主委先休息一下，是不是？好的，来欢迎欢迎，来，那我们东西可以摆在中间。哇，我们姐妹花呢，这个是小恶魔创意冰品店，Sherry， 大家好，我是 Sherry， 然后妹妹，嗨，大家好，我是 Piggy， 好，那为什么叫做小恶魔？我们当然要先跟大家介绍一下喽。那因为呢，我觉得每个人心中都有一个小恶魔，不管他是天真活泼呢，还是调皮捣蛋。那希望透过我们可爱的产品呢，能让大家释放最真实的自己。那我的品牌名字比较长一点，后面还有接了雪莉贝尔，那我的话就是 Sherry， 那我非常喜欢小熊，所以对贝尔，所以当初在创品牌的时候就觉得要跟创办人是很贴近的，所以就把小恶魔是我们的灵魂人物跟我的名字搭配在一起，所以叫做小恶魔雪莉贝尔。那我们的话呢是三代都做冰棒，我跟我妹妹的话是第三代，所以我们呢有做了创意冰品，也有创意的甜点。那她是学烘焙的，所以她做了很多跟冰棒结合的烘焙产品，这样子。哦，跟冰棒结合的烘焙产品是，那是什么呢？我们待会 Piggy 来为我介绍。但是呢，这个冰品的部分，我们要不要先介绍？好，没问题。小恶魔刚刚有讲说，这个有可爱的啊，又到底有几种？
那我先从我们家的第一个品牌开始介绍好，可能大家会对小恶魔有一点点陌生。那其实我们家原本最红的品牌叫做台湾日本冰，那它就是圆圆的冰棒，那中间还有一个圆圆的，所以呢就是双圆的冰。那在各大观光景点、休息站或是到外岛，都可以看到这支冰棒的存在。那我们可以讲说，球后手上也有吗？有，没错。对，你有看到，就是戴志颖在小时候的时候也有吃过我们家的冰棒哦，所以我们非常的开心。他现在还是很年轻啦，对，但是说小时候，对啦，他也是很年轻的时候，手上就有你们的这个冰品呢。因为在各大观光景点，就是你都走的话，都可以看到这支圆形的冰棒。嗯，所以我从小就觉得我们家的技术啊，还有造型都很特别，希望可以把它传承下来。所以我大二的时候就回来接这个事业，创了我自己的品牌。因为我觉得创品牌要自己喜欢才做下去嘛。嗯。那我很喜欢画画，所以呢就做了小恶魔这支品牌。嗯。所以从产品的设计到包装都是我自己去发想的。嗯。那我们家刚好有5个人，所以我就创了5个小恶魔。那还有自己的生日啊，还有口味。那可以讲爸爸妈妈，然后两位姐妹，然后呢还有一个弟弟。对，所以就是每一个小恶魔都代表了一个我们家的成员。那我们介绍一下哦，我这手上是菊花小恶魔。对，我弟弟。对，是弟弟，因为他弟弟调皮捣蛋，所以呢就帮他取了一个比较酷手的名字。对，然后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家的冰棒。对，那我们也是全台首创可以做造型冰棒的公司，所以就做了我最喜欢的贝尔，就是小熊的造型。那刚刚有介绍我很喜欢画画，所以我们也是全台首创可以在冰棒上面自己 DIY， 就是画出专属自己的冰棒。就是消费者啦，就是买回去可以买你们的素材哦，或是在你们店里面，对，都可以，也都可以 DIY。那我们也是全台唯一可以参观的冰棒工厂，所以看完冰棒制作之后，再到楼上去做冰棒的彩绘。那到冬天大家会觉得不想吃冰，所以我们就有烘焙师傅做的蛋糕 DIY 这样。哇，是，哎，刚刚讲说小恶魔有5种嘛，哈，对，菊花小恶魔、扭扭小恶魔，还有猫猫小恶魔、猫猫小恶魔，对。然后还有花花小恶魔，还有一个是隐藏版的，今天没有带来。好，隐藏版总共有5个小恶魔，对。那除了小恶魔，所以你们的冰品就是会放在里面。对，因为宅配的话，如果只放一只冰很丑，所以我就把它做成一个礼盒，很可爱的。然后它的熊熊脸可以露出来，这个又不一样，这个不一样，这个不一样，另外一只产品。对，我看得出来，哦，是这个，哦，它是倒过来另外一边，这个已经。他有点害羞，已经彩绘了哈。然后我们家产冰品蛮多，所以再介绍其他的。好的，那像2018年的时候有台中的世界花博，所以我们有做花朵造型的冰棒。那口味都是用台中的在地水果制作，像红色就是火龙果啊，还有荔枝等等，非常多的口味。那你们很注重食材？没错，我们都只用台湾最好的。对，没错。然后像很多冰品都是加很多的糖，那我们加的糖就是麦芽糖。所以吃起来会 QQ 软软的，然后又不会太甜，对，然后包装也会用的比较跟传统冰棒不一样，给它可爱的蝴蝶结。所以你们平常是放在店里面有冰箱这样子，对，然后让大家这样挑就对了。然后可以，我们也是第一家可以内用的冰品店，就像吃下午茶可以用刀叉，因为我们冰是 QQ 绵绵的。通常在内用的冰品店呢，就是像雪花冰之类的，一盘一盘，对，但是你们是冰棒，也可以在里面吃。对，哦。那接下来介绍另外一个的话是冰做的甜甜圈，它的造型就跟甜甜圈一模一样，可是全部也都是冰做，搭配巧克力脆皮。然后上面图案也是我自己设计，比较童趣可爱，适合比较小朋友会喜欢的。然后呢，比较环保是贴纸撕下来，他们还可以贴在自己喜欢的地方。贴纸，这是贴纸。这上面这个是贴纸，所以小朋友会舍不得吃，就可以撕起来，他们可以自己再重复利用。哇，那少女心也都喷发了，真的。然后我们今天的重点是虎仲冰，就要由我们的糕点师傅来帮我们介绍这一款。噔噔，虎仲冰。对，那这个老虎的虎，对，老虎的虎，没错。然后它的仲呢，就是其实它有别有，就是另外的意义是，希望大家买了我们的这一盒虎仲冰呢，可以中大奖。
然后因为刚好我们就是那时候其实是我刚毕业的时候，我就想说想要跟姐姐一起就是帮忙我们家的事业，所以我就在想我的兴趣是做甜点，那我要怎么把我的甜点的兴趣跟爸爸的冰做结合。对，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家很特别一点是，虽然我们家是吉亚冰，我们不是雪糕也不是冰淇淋，但是我们却可以把吉亚冰做出很多不同的形状之外，连它的口感都很特别，很像瓦吉哦。对，它吃起来不是吉亚冰粗粗的，对，硬硬的。我们是瓦吉。在这边，在这边。对，然后我是觉得这个这样画面很棒，很棒，很漂亮。对，然后现在 Kiki 介绍的这个是虎仲冰，对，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然后会叫虎仲冰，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因为我们是台中，那希望可以变成台中另外一个伴手礼的粽。对，来介绍。那这个的话是我们的万丹红豆口味，我们虎仲冰总共有五种不同的口味，都是走比较传统，像有芝麻、花生，我们选择的食材都是比较台湾在地的。对，像北港花生真的是我们的手炒花生酱，是一个师傅特别做的。对，然后因为我很喜欢做甜点嘛，所以我就是希望说，因为我小时候很喜欢吃益美的铜锣烧冰，对，可是因为外面以往都是用铜锣烧皮，那我就在想，那我要怎么把它做的比较创意一点，所以我就做了虎皮蛋糕的皮。那这个蛋糕也比较特别的是说，它就算冷冻哦，你可以摸摸看，它还是绵密，然后比较 Q 弹，有，对，然后再搭配我爸爸的 Q 弹的冰，所以整个吃起来超级融合，对，很好吃。然后我还有特别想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是皮，我有做两种不同口味，一个是蜂蜜的，那另外一个是搭配原味。像红豆还有牛奶，我就是选择搭配蜂蜜的虎皮蛋糕。对，就是可以增添它的一点风味。对，然后像这个礼盒就是我姐姐设计的，因为她很喜欢画画，所以我们全部都是一家人同心协力去做出很多的产品。对，很可爱。对，所以送礼啊自用其实都很就是很赞。这个吃完都还是舍不得丢啦，对，因为想要留着的。哇，像中秋节到了，大家可能以往会送就是传统的月饼，那也会希望年轻人或者是想要送不一样的，可以送冰做的月饼。哇，人气商品今天介绍给大家。好，我们有优惠的方案要告诉大家。那优惠的话，因为很多，所以呢，我们二到四盒全台湾就免运费，帮你冷冻宅配到家，或是到 Seven 取货都可以。那六盒以上就有大量订购优惠，都在下方资讯栏点进去我们官网就可以看到了。所以这一盒里面的组合是六个，对，一盒里面有6个，6入就对了。对，好，优惠的方案呢，我们透过官网，对，官网就可以看到了。好，我们官网的名称我再告诉大家。那官网的话可以搜寻昌化创意冰品专家，或是直接打虎仲冰也都可以找得到哦。谢谢。你再介绍一下什么什么化？昌化，昌化是我们总公司的名字。啊，如果太难记，就直接找小恶魔也可以。小恶魔，小恶魔创意冰品就可以了。小恶魔创意冰品，好，谢谢大家，很好记喽哈。小恶魔创意冰品啊，谢谢 Sherry、Kiki， 谢谢。哇，好，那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玩文食品，玩文食品，来欢迎曹立新小姐，欢迎欢迎。这是我们的优质商品，谢谢玩文食品。哇，到现在已经有，真是历史悠久了。是的，百年嘛，离百年只差一个门槛，努力着。我们这个美丽的主持人，欢迎，我是玩文食品的立新。啊，那立新，其实你是算第，我是算二代，二代，三代其实也已经开始参与了哟。三代正在工厂。我们工厂在大理工业区，我们有观光工厂，所以可以去做那边做 DIY。是，好，那我们今天去介绍我们家这个店家，对，所以呢，三代愿意，年轻人愿意来参与。好，你讲的太好了，愿意参与这种传统食品制造业，年轻人愿意跟着上一代来打拼。我们自己觉得很感动啦，是因为接下来呢，我们要说文解字，要教大家怎么念。对，这个民国39年是在台中市第一期啊，合作安那念，今天是文呐、啊、哈，对，
合作一口啊，一起点文，对，合作马鲁文。马鲁文，马鲁就是圆圈圈，刚刚主持人说的很好，就是圆满的意思。之前有先做功课了，对，谢谢。马鲁文，马鲁文，然后中间就是老板的名字，是放一个字进去。那为什么我们要讲这么的古老的话呢？这就要推到我们这家店吗？对，台中，我还是要说到我们传统食品制造业，如果没有传承的这种的想法的话，是很快的就会在这种新式的这种店家就淹没了，对，看不到完文了。完文一直很想要创新，是很想要活下来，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支持。好，来，我们介绍完了。然后好，很重要的是我们的商品就是不断的在创新研发。对对对，是。接下来我们眼前的这个好商品，是来介绍这个传承三代在地七十年的金黄色颗粒奇鱼松。颗粒奇鱼松，没错，强调哦，有颗粒的、哦，颗粒的，对，它有别于市面上的产品。嗯，那我是做分级处理。嗯，如果以我是一条鱼来看，去头一条鱼，对，去头去尾，去尾取掉黑肉，就取这中间这一块，才可以做成颗粒状，对的旗鱼松。我们称它做生鱼片等级，就是 LV 的等级，哦、用这一块肉才能够做这样的颗粒状。LV 等级的颗粒状旗鱼松，好，第一个它不加粉，嗯。没有香精，嗯哼，没有色素，不含防腐剂，健康。对，那七十年，七十年来、嗯，我们都是这个样子的做法。嗯哼，一，他就是得过第一届跟第四届的台中市十大伴手礼的首奖。十大伴手礼首奖，对，颗粒状的奇鱼松，没错、啊。哇，赞！有、嗯，你知道这个鱼松除了夹气头配梅？你还会怎么样入料理吗？入菜？哦，您教大家吧，专家就靠您了。它可以煎蛋，哦，可以，就是我们做的鱼香烘蛋可以煎蛋，哦、嗯它还可以炒饭。哦，对，我生三个儿子啊，我们家儿子要去补习之前呢、啊，鱼松炒饭非常快速。哦、现在的人啊，吃完快乐的去上学，太忙碌了，就爸爸妈妈就塞50块给他，所以我们玩文一直秉持的这样子的理念，希望做这样子好吃的产品，让所有的好朋友们能够在健康长大，对，补充所需的蛋白质，钙质还有蛋白质，对，没错，蛋白质蛋白质，对，你知道一日三餐所需啊。最需要的就是你说的蛋白质，是优质的蛋白质，然后钙质，嗯，能够在这个日常生活当中能够补充的话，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啊、哦。是，所以小朋友哈、哦，这个妈妈上学之前可以炒一盘鱼松炒饭的，哎，鱼松炒饭，鱼松炒饭哦。那有更简单的话就是做饭团，鱼松饭团哦，塑胶袋，哦，6两的塑胶袋，白饭，然后再加上这样的鱼松进去。就非常好了、哦、对不对 嗯然后因为它非常的百搭、嗯、所以今年呢、啊、因为正值我们是第71年呢、啊嗯、我们的三代也传承了，所以三代给我们的想法就是说，何不如说把我们的鱼松加到饼里面，然后跟自由商圈也有点呼应啊、嗯、自由商圈的饼店我们不敢，我们可以向他们学习的，好谦虚啊，超越他们是不可能的。对，所以我们今年呢、啊，就是用这样子，所以里面也有，它是加这个金黄色颗粒的奇鱼松，然后一颗一颗的单包装，嗯，那小试身手啦，它就是用这样子的包装，所以上面也有你们的 logo 哦，是的，对，马鲁文的 logo， 对，马鲁文，对。是，所以就这样子礼盒吗？这有两种、哦，对不对？有两种哦。这一组哈、哦，这组包装就是花博的那一年，我们所有的台中市的厂商都很用心，大家都各推一组新产品。那这组礼盒我是有得过 OTOP 的设计奖。哦 ，One Town One Product。Yes， 特产。对，一箱赠一特产，然后这个就是 OTOP 的设计的产品，然后它搭配的是这样子的。手提纸袋，嗯，好，对，
好，送礼自用两相宜。没错，所以里面有鱼霜，有鱼饼，是鱼松饼，有这样一整组。嗯，高贵不贵。哦，要讲优惠价了嘛，是不是？OK， 就是这样子的，这是小家庭组合的啦。嗯，然后如果稍微预算多一点点的话，也不会很多啦。嗯，多一百多块而已啦。哦，这四百多块嘛，啊，这个五百多块嘛。啊，这三个啊，然后这是五个啊，哈，然后这应该分量也不太一样。没错，没错，而且没错，就是刚刚丽欣小姐呢已经教大家，哇，这个可以很多样化的料理哦。没错，没错，可以煎蛋炒饭。夹馒头包吐司，哈哈哈哈哈！玩玩食品，没错，它这样子整组是这样的设计，所以它风格设计是都还蛮一致、蛮一致性的啦。其实这是你们很特色主要的商品，七十年，然后对，然后还有新研发的商品，对，其实你们的这个产品呢，持续不断的在研发哈。没错，那当然之前呢，哎，几十年来哈，这个很多的商品也很畅销哈，没错，也很多忠实的顾客。对，像整条鱼我们都有利用啦，鱼丸啊、鱼浆啊、天妇罗啊，通通都有。是，但是我们今天还是主推这两个产品。好的，主推的话，有还要再继续告诉大家什么吗？讯息。刚刚前面大家这位大家都在讲优惠啊，一张鱼啊哈，要获取很不容易啊，需要那个鱼去捕鱼啊，然后。非常的辛苦啦，被要砍到流血流泪，卖关子，几个卖个档席啦，给弄。就是把我们自己的塞卡机拿出来哈，我们最多最多优惠就只能到满3300送300块啦，是也很有诚意的，对不对？是，没有办法像布局，就是让大家知道，真的能够提供优惠，真的已经是非常有诚意了，最大的诚意，我尽最大的诚意，非常谢谢我们玩玩食品，取得不容易，所以我们大家要爱惜海洋资源。是的，好的，谢谢丽欣小姐，谢谢。好，接下来我们留步，那我们欢迎我们主委。总干事王宇明主委，陈宝贵总干事，我们所有的店家，哇，来来，我们一起来入境。我们今天为大家介绍了，我们在自由路上面，我们有好几家的太阳饼店。陈宝贵，陈宝贵总干事，我们现在在录影，您要不要来入境？来了，只听到你声音。对，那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太阳饼店，哈，新太阳堂，还有太阳堂老店，以及呢我们的陈云宝泉联想饼店，还有九个太阳，以及小恶魔，还有玩玩食品，哎，都有入境吗？不行，都有吗？哦，再过来一点哦，哈，对，好，那这边呢也跟大家来做个 ending 哦，哈，我们3000让大家就好色哈，就是这个节目呢是经济部中小企业处所主办的，那么在每个礼拜二跟礼拜五中午的12:30到1:30，一个小时的时间为大家介绍我们全台优质的商圈，那这些商圈里面有优质的商品，我们在节目当中都会为大家来做介绍，也欢迎大家能够喜欢我们的节目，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并且呢开启小铃铛，就会有最新的推播讯息喽。好，我是维新。那我们在9月份，哈，我们第一集的节目呢，就会回顾我们8月份精彩的节目的回顾，欢迎大家锁定我们的节目时间。那今天非常谢谢我们的自由路商圈，谢谢，谢谢大家。谢谢。